我叫马恩琪，今年8岁，这是我的奶奶，她叫马秀琴。我觉得奶奶特别漂亮，她是我的女神。我叫马秀琴，这是山县干河滩村，以前是临夏州歌舞团的舞蹈演员。完了以后返回家乡以后，就成立了这个厂子，就是我们保安族的一些民族服饰、刺绣、工艺品啊，就这些。保安族妇女以前是就是不出去呗，外面就不打工。我这个厂子办了以后，他们反正是挣些零花钱，自己挣的钱，他们反正心里面特别高兴，也非常自信。我们15年一直的那个每天有时间了就干，每个月下来就2000左右。以前他们家里面反正是那种想法呗，想法还是没有，跟着啥子一种这个目标也没有呗。完了以后，这个厂子过来以后看了一下，思想也就改变了呗。现在自己能自己挣钱的话嘛，家里面有种光彩。保安族妇女这个几年变化的他们这个思想也开。女人的这个奋斗不应该为退休为终点。我退休以后，我家乡干了一件事情，我很自豪。我希望新时代的保安族妇女有事业心，有奋斗心。